新美能源公司规划要伫苗栗的外海来建设2大风力发电场，会来起这个80多基的发电机。也毋过附近的渔民是真烦恼这款开发，恐惊会来损断渔业的资源，所以呼吁毋通选伫遐开发。离岸风力发电开发案当伫咧推动，会知影宽屏专案小组审查新美公司要开发的2大风场的案件，包括基威和运威。 计共285平方公里的面积，离岸上近20公里，上大风机数量分别是85和81基。开发单位强调，对附近的海域、海洋的关度、水流的状况、地形的变迁，也有水质的影响是真细。时间的水下测音嘛会当符合管制的标准。经过这个减噪措施之后呢，我们的这个水下噪音已经在750公尺处声铺值可以符合这个160 dB 的管制值。不过，这片海域附近有4间渔场，有渔民就咧烦恼，若是涉海底电缆会影响到海洋的生态。 不满政府爱渔民保护生态，所以一直咧开放业者开发离岸风场，而且认为这几年鱼仔愈来愈少，是甲风电开发有关系。要求我们渔民维护海洋，却一直让风机厂商无止境的破坏海洋，对于我们渔业的资源来说是永久性的破坏。目前我们周遭已有2座离岸风场，3年来风车迅速林立，不仅是我们定制渔业。 所有竹苗区的渔民叫苦连天。新美公司强调，因调查苗栗、竹南、后南各同乡的居民甲渔民，计共835份问卷，居民有超过60%，渔民超过半数拢同意兴建。不过在地渔民强调，因敢若想要继续经营渔业，无想要补偿，希望新美公司莫伫这片海域开发。记者台北报道。